兴啊，很久没有更新了，非常对不住大家啊。今天我们赶紧讲讲一个比较重要的事情啊，因为前3期啊，我们分别用了3期时间讲了3个小句子啊，这3个小句子都是2个小节1句的这种感觉啊，所以今天我是想做一个小总结，也就是这事儿其实我现在帮你们干，你们更多的以后应该自己干啊。这小总结是干嘛呢？就是你学完的这些句子，好像就像在脑海当中散落的群星一样，就这儿有一个，那儿有一个，然后在即兴的时候，可能也是东一榔头西一棒的，还会出现各种各样的问题啊。那我们今天作为有针对性的这个练习啊，就是我们今天主要的项目啊，要把上几节课讲的那3个句子，把它搁在一个12小节当中，你看你能不能比较顺利的把它弹下来啊？我先给大家做一个基本的这个演示。好，如果大家对上面这个前几节课那句子有印象的话啊，那你能听出来我弹的就是前几节课的那个3个句子。我用的办法呢就是循环演奏大法啊，不用说有什么想法啊，你就是把那3个句子照实的弹一遍啊，第1个、第2个、第3个挨着弹一遍啊，然后因为这句子是2个小节的，所以弹6句话基本上一个12小节就结束了，所以等于我做的是一个2次的循环啊。这个23得6，26、1是2啊，数学相当好啊，然后这个12小节基本上就已经被演奏结束了啊，所以这个时候面临一个比较，或者说2个吧比较大的需要我们直面的问题啊。第1个，这句子你是不是足够熟啊？这句子我们在做这个单项练习的时候，可能我就练这句了，弹起来弹多了可能还行。但是真正在实际演奏当中很可能用不上啊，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这种经历？反正我经常有这种经历啊，就是你练完的句子你不熟啊，或者有各种情况，可能是技术原因，可能是确实这句子记得不太清楚也好，还是怎么样也好，反正你在实际演奏当中你是使不出来的啊。所以通过这样的练习，它可以检验一下，就是啊，你觉得你会弹了，那咱们拉出来6个，结果发现根本就没戏，所以啊，请继续回家刻苦练习啊，就给你这么一结果。这是第1个啊，第2个就是你在演奏第1句的时候，其实你的大脑已经要开始想后面的事情了，对吧？如果你大脑只停留在当前的小节数，那后面的来了之后应该怎么办呢？啊，基本上你无所适从啊。这个所以你面临的问题就会比较复杂，因为你弹现在这句的时候，你还要费你的这个脑筋，费你的思量。然后你还得想着下一句的事儿，下一句是从哪儿进啊？然后你用的是哪一句啊？然后用这个什么具体的这些演奏的这些技巧，你都得去想啊。所以我们都说一心不能二用，但是这个时候面临的问题，你就得一心二用。所以其实等于你必须要把某一些东西变成你的本能的反应啊。什么叫本能反应啊？就是你不经过大脑你就能弹啊，你还得经过大脑，那肯定是没戏。所以大部分句子都应该能练到，就是不经过大脑，完全是手上的一个肌肉反应才行啊。所以这2个就是这种练习可以来判定我们你练这个句子到底有没有真正实践的能力啊，会给你一个比较正确的答案。它跟你在那儿单独，比如说啊，我学了这句，然后这种。反正那个音都是跟我看的那视频是一样的，然后什么手法我都知道了，然后我给它练好了，然后大家也不开节拍器啊，就是在这儿把这音弹了一遍，那基本上你要跟着伴奏，那基本上没什么戏的，因为你连节奏都不太清楚的话，那你想你能跟它琢到一起去吗？啊，更何况你在弹着还想后面的这个句子的事情啊，所以这事儿就开始变得比较的费劲了啊，可能你的小心灵会受到一点点的打击啊。
所以这种给大家提示一下，首先练句子一定要开节拍器啊，必须要有节拍器，否则这句子都是假的，是没用的。你自己觉得弹挺好，其实基本上只要一跟节奏，或者说跟伴奏，或者说跟乐队你肯定是歇了，就没什么大戏了。然后就是要自己要没事儿做一些这个练习就是反正伴奏现在大家手里都有，比如说我练一个12小节什么调的 A 调，我找一 A 调的布鲁斯的伴奏各种速度都有，你就放着伴奏，你就去实践，你看你能不能把这些句子安在正确的地方。其实而且这个练习我觉得本身趣味性还是比较高的大家恐怕跟着节拍器可能都有点出头，但是跟着伴奏的话会觉得更有亲身的那种在 play 音乐的那种感觉所以应该在这种比较愉悦的时刻，再给自己安排一些小任务，让自己收获更大好，下面我再演示一下，在演示下一遍的时候谁知道即将会发生什么呢？我也不太清楚反正就是这点句子来来去折腾，可能我就把那顺序打乱了，或者说是我觉得可能不是特别好听，可能会稍微改一下反正大家看一下吧。弹够了，这句子太无聊了然后随便加了一个很简单的小调5声音阶，同时这个往下这样类似的句子，其实这些都是我们可以在你实际演奏当中可以去加进去的但是有一个前提，就是你的目标的那些句子是不能随便弹的，你目标句子我需要搁在第几就是第几拍进第几拍结束，这是不能变的，否则这练习是没有任何意义，就是从胡逼弹了，对吧？好，比如说现在而你现在觉得我就没什么意思，我想弹点别的，但当然可以了，弹点你自己学过的句子或者是什么的，或者是哪怕小调5声音阶的这个上下的这么轮番的这个弹都可以然后当你想说我觉得我下一个地方应该弹这个句子了，那你能不能弹出来，这就是即兴好，我现在胡弹一下我想弹那个句子我不弹这句子了，随便弹点弹一遍我还想再弹一遍，没问题再来一遍好，大家能感受到了，其实就是这么一个意思随意中蕴含着非常严谨的一种学术态度，就是我们可以随便谈一点东西，这都没有问题要不然其实也没什么意思，对吧？生活的老是一成不变，没什么意思。但是你的任务到底是什么？你的任务是要把这3句我得搁在正确的地方，这是不能变的在你长时间弹的时候，你肯定会觉得有一点小无聊或者怎么着的，然后你可以在里头加一些穿插一些临时的一种句子或者说可能都不是句子，就是个音阶。
但是这都没关系，这不是都挺好的事情吗？这都已经开始有即兴的成分了，然后你要把这状态再拉回来啊！我现在差不多了，或者我觉得我弹的太难听了，我想回到一个比较正常的状态，那你就是我还要弹那些句子。此时此刻你能不能还回到那个这条正道上啊？不能一直走歪道啊！能不能回到正道？这可是考验你个人能力的地方。所以就是这种练习其实很有意思啊。反正你开着伴奏，我觉得弹个1-2个小时，你也不觉得特别无聊，应该挺有意思的啊。行，这个内容不知道大家我讲半天能不能理解啊？如果这个理解不了的话，可以在那个平台上问我啊。好，这就是我们这期的内容啊，希望大家在这个雾霾当中练琴愉快啊，我们下期见。